什么东西啊？是个琉璃戒指，哎，上面还是只鸽子。我爹让我拿给你的，是他和我娘心意。鸽子最会找路了，不管飞多远，他都能找到回家的路。我从小家庭就不完整，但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的家。我向你发誓，今后不管飞多高，飞多远，我都一定回来，回到你身边。嗯，婆山，我懂的。圆圆姐姐真漂亮。婆山这料子选的真好，裁缝的手艺也不错。我们破山哥的眼光啊，找媳妇挑旗袍都是最好的。哎，可是为什么这颗扣子是颗铜扣？那可是有典故的，那是破山哥军服胸口上的扣子。他可是说了，未来他的心要跟许元英小姐的心一块跳了。浅音，想什么呢？没怎么，好看。我们小姑娘也有心事了。有什么事跟我们说啊。如果我以后也能像你们一样嫁个保家救国的大英雄就好了。可是我见过年桥哥哥的女朋友了，我以后嫁不成他。小姑娘都胡思乱想什么呢？念乔哥什么时候说过他有女朋友了？嗯，对哦，没说过。圆圆姐姐，我以后也要像这么漂亮。海棠，嗯，我觉得到时候你戴这个头纱肯定更好看。都怪破山这么着急，你说等过一段时间，张队长身体好一点。你跟他，我跟破山，我们一起结婚，那多好。他还没有跟我说婚嫁的事情呢。那你想不想嫁？你说呢？肯定是想。只是最近啊，他的一门心思都在赶战机上，不是在机场，就是在队上训练。我呢，也有很多事情要做。最近我跟康先生一起在帮林伯伯回忆拓片，要重新画出来。我还要学好师范，办女子学校，跟着林伯伯一起学甲骨文。我想未来在我的女子学校里面办一节历史课。好啊。所以呢，就算晚一点结婚也没关系，只要他心里认定了我，我心里认定了他就够了。那你是什么时候认定张琪哥哥的？我想想啊。应该是8月14号那天，诊所被炸了，我就跑到海棠叔那边祈祷，希望他能够平安归来。结果他就真的突然出现了，我应该就是那个时候认定他的吧。只是那个时候还小，我嘴硬不肯承认，还跟他打赌呢。我记得那时候孟伯母说找大师算过，对吧？说你未来的夫婿是个身上带着海棠花的，你记不记得？张琪哥哥身上有没有海棠花？还真有。我记得那时候孟伯母说找大师算过，对吧？说你未来的夫婿是个身上带着海棠花的，你记不记得？张琪哥哥身上有没有海棠花？还真有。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就看到了他后耳根上落一朵海棠花，凑近一看，居然是我胎记。这不就是三生石上刻好的命中注定的姻缘吗？我也记得，我跟破山头一回相遇，是在杭州的那个书店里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我本来都没有打算去买书的。然后我经过那家店的时候，突然就想进去逛一逛。没想到跟破山看上了同一本书，更没想到后来你们租房子居然租到我们家里来。这不是命中注定是什么？我的命中注定又是什么呢？不要听念乔哥，换一个。
那念乔哥哥的命中注定又是什么呢？不过话说回来，你以前一直叫曾木先生，叫曾伯伯，现在叫师傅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未来有一天，你如果真的嫁给念乔哥哥了，是不是还得再改口一声爹爹啊？对啊，念乔哥哥是师傅的养子。有一次念乔哥哥惹师傅生气了，师傅还说我不认你了。他这个人啊，就是刀子嘴豆腐心。我小时候可是看着他把念乔哥哥拖在肩上走的。再说了，他养念乔哥哥的时间比破山哥还长呢。嗯。想想你以后叫曾伯伯叫爹爹，还挺有趣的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，师父和爹爹是一个意思。讨厌。哎，干什么呀？结婚前一天晚上不能见新娘子的。我有东西要给袁爷。哎，老规矩不能不信，什么东西你给我，我给他。哦，那行行行，那我今晚不见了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哥，你等我一下。你呀，元音，我是破山。破山，破山哥，明天就能见新娘子了。我背过身，就不算见。元音，你把窗户打开，我有东西给你。好了，给，拿到了，快打开看看，什么东西啊？是个琉璃戒指，上面还是只鸽子。我爹让我拿给你的。是他和我娘的心意。鸽子最会找路了，不管飞多远，他都能找到回家的路。我从小家庭就不完整，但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的家。我向你发誓，今后不管飞多高，飞多远，我都一定回来，回到你身边。嗯，破山。我懂的。哎，对了，云云，旗袍你试了吗？合不合身啊？我试了，刚好合身。那就好。胸口扣子，你戴一辈子好不好？好，一辈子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，明天见。走啦。走远了，看不见了。袁英姐，我好羡慕你啊！破山哥、念乔哥，还有启哥，他们都是飞在天上的男人。我们都是仰望天空的人。